暴风集团3004311 CEO 冯鑫和他的高管团队正在减持公司股份。8月3日，暴风集团发布公告称，公司3个首发股东以集中竞价的方式减持不超过公司总股本 0.78% 的股份，即合计不超过 258.64 万股。此次减持计划将在公告披露之日起15个交易日后的6个月之内进行。这3个首发股东均为有限合伙企业，分别是天津瑞丰利永企业管理合伙企业，下称瑞丰利永；天津荣辉四锦企业管理合伙企业，下称荣辉四锦；天津众祥宏泰企业管理合伙企业，下称众祥宏泰。3家公司都是暴风集团高管持股的企业。企查查显示，其中瑞丰利永第一大股东为暴风集团董事崔天龙，持股比例为 17.79%。荣辉四锦的第一大股东为暴风集团监事会主席，持股比例为 16.39%。李永强等暴风集团高管持有众祥宏泰的股份。公告称，瑞丰利永、荣辉四锦和众祥宏泰3家企业为一致行动人。界面新闻记者发现，2015年暴风集团招股书上显示，公司现实际控制人冯鑫是3家合伙企业的普通合伙人。企查查显示，冯鑫是3家公司唯一执行事务合伙人。根据法律规定，执行事务合伙人必须由普通合伙人担任，其职务相当于公司的法人代表。此次减持股份计划中，瑞丰利永、荣辉四锦、众祥宏泰以减持股份数量占公司总股的比例分别为 0.34%、0.31%、0.14%，共计 0.78%。截至8月3日，瑞丰利永、荣辉四锦、众祥宏泰3家公司分别持股 2.25%、2.06%、0.92%，持股比例合计为5月23日。公司公告称，3家公司减持的原因是股东自身资金需求。减持股份首次公开发行股票前已发行的股份，减持股票将会根据市场价格来确定。截至3月31日，冯鑫仍然是公司第一大股东，持股比例为 21.18%。瑞丰利永、荣辉四锦、众祥宏泰分别为公司第2、第3、第5大股东，分别持股 2.24%、2.05%、0.91%。本次减持后不会导致公司控制权发生变更。此外，暴风集团发布公告称，公司董事崔天龙、助理总裁李苑平、副总经理张鹏宇将在公告之日起15个交易日后的4个月内减持公司股份数量合计不超过 28.51 万股，占公司总股本比例为 0.09%。崔天龙、李苑平、张鹏宇分别持股 0.62%、0.14%、0.08%。3人具体与减持股份分别为 0.03%、0.04%、0.02%。截至今年一季度末，崔天龙还是公司的第7大股东。公告这3人减持的股票均股权激励授予限制性股票，减持的目的是支付股权激励计划个人所得税税款。此次暴风集团首发股东、董事与高管的减持计划如若实现，合计减持股份数量不超过公司总股本的 0.87%。除了上述减持外，冯鑫的麻烦也不断。7月6日，公司公告称，中信资本以股权转让合同纠纷为由，向北京朝阳区人民法院申请财产保全，对公司控股冯鑫部分股票进行司法冻结，冻结股票数量为 327.13 万股，占其持有公司股份总数的 4.65%， 占公司总股本的 0.99%。暴风集团是一家中国知名的互联网视频企业，通过暴风影音等为视频用户提供服务。近年来，暴风集团开始业务上的扩张，从 VR、AR 到 AI， 暴风都有相应的布局。在硬件层面，暴风还推出了互联网电视。由于盲目扩张，
这家公司正遭遇现金流困境，不少投资者和投资机构将其看作下一个乐视。今年5月7日，暴风发布一则控股股东部分股权质押的公告，风兴质押了暴风集团的股份占其持有公司股份总数的 95.35%。界面新闻记者发现，公司控股股东冯鑫自2015年7月开始就在不断进行股权质押，公告发布的质押消息累计就达到了至少30次。也就是说，自公司上市后，冯鑫几乎平均每月都要进行一次股权质押。有投资人将其解读为资金短缺，冯鑫依靠质押股权缓解资金紧张的问题。截至8月6日，暴风集团市值约为 34.63 亿元，相比于公司顶峰时的400亿元，差之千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